在文莱大家都说马来话，什么 Dantas、Danimakasi、La Wang 等等等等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用普通话的绕口令来考一考吴尊和他的朋友们，来听听看到底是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还是吃葡萄皮吐葡萄呢？哈哈 ，Go Go！ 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皮倒吐葡萄皮。葡萄皮不吃葡萄皮，葡萄皮怎么不知道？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吃葡萄皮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不吐葡萄皮。